骑行我们这个捷迪的捷750，大概骑了100多公里，然后驾驶体验非常的好，尤其是它这个刹车卡钳是那个布雷博的卡钳，然后刹车非常的灵敏，刹车和离合都非常的灵敏，基本上刹车距离是非常短的，然后提速也非常的快，基本上3档可以破100、120，骑起来也是非常稳的。就是骑到110的时候，你不低头看是没有感觉的，因为车子太稳了。就是很多车骑快了之后会飘，但是这个骑上100多都是没什么感觉的，感觉骑普通摩托车骑个60、70那个感觉吧，是完全没有那种要晃动的感觉，车子非常稳。档位就是挂档，我感觉还是挺丝滑的吧。然后骑行姿势也挺舒服的，坐垫子也非常的软，而且是配备了那个手把电加热和座椅电加热的。觉得这个车子跟比我骑 GS-X 要灵活的多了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是这么觉得的，因为我感觉这个车就是我躲避行人的时候都是非常灵活的。还有说，我觉得我压弯，甚至我感觉比 GS-X 要轻松，就是我骑忍4会比较灵活，但是这个比 GS-X 要轻松一点。坐高呢，我也有点压力。坐高，我1.6米净身高，就是脚尖点地吧，但是感觉车不是特别的沉，虽然它将近500斤，但是我骑起来还是没什么太大压力，就是只有倒车的时候需要下来。